你刷牙的灯泡怎么说毁就毁了？真造孽！你刷，这上次毁水管，这次就毁灯泡，哎，这哪么办？我这长这么的点儿，我也顾不住啊！不行，我还得找个人来给我修。哎，对了，我还得再去找狗蛋儿，叫他来给我换。我再找他吧，我也不用花钱，我也不用出力。就上家去找他。狗蛋儿，狗蛋儿，你出来，姑奶奶有事找你。哎，你谁呀？嗯？哎呀，这哪么突然出来个女的？我找狗蛋儿，你谁呀？你找狗蛋儿干什么？你不用找了，狗蛋儿已经出去了。你有什么事你跟我说就行了。还要来？我在找他有什么事还得跟你汇报汇报啊？我还没问你是谁嘞。你管我是谁呢？我还想知道你是谁嘞。我是他邻居，还能是谁？还要来啊？确实邻居吧。你有什么事你跟我说就行了，等他回来我就跟他说了。哎呀，麻木嘞。事儿跟你说，你以为你是他对象？哎，你说对了，我就是他对象。啊，他对象？他那是不是卖破地花柳的？你在这说话的呢？什么叫卖破地花柳的？花柳能花柳我这么好看的？花柳能花柳我这么好看的？你提起我好不好？哎呀嘞，原来是这个逼样的追的你啊！这人咋么说话呢？你说你指望人家来供，你上去干什么？我干什么？哎，跟你什么事啊？啊，我找他来，上家给我换个灯泡，哎，你事儿啦？那么你没手没脚，自己不会换，还是没脑子？哎呀嘞，小妈妈，你说这话我就不爱听了。说你就说吧，还撅你？哎，我就撅你了，你还你咋的？炒瓜豆呀，炒瓜豆呀，换个灯泡还换不上，还得找俺弟三儿给你换。你说你是尾巴翘翘着了，还是头发扯扯着了，还是黄鼠狼早给叠百年了？早是叠了，你才是黄鼠狼嘞！你是，你是，就你，你是，你是，你是，我看就你骚，你是就你是，你，你是呢？你，就你是。你来这干什么？狗蛋，你回来的正好。那我来找你是不是就出来这么个女的，她还老是骂我，骂得老难听了，还说什么我是草窝豆，然后还说我什么还说我是黄鼠狼，你说说她是不是有病？哎呀，奶奶吵吵什么不叫爸爸班的，又过来来放在这儿了，李总，我问你个问题啊，你说这个女的到底跟你什么关系的？竟然跑到哪里来找你？什么关系啊？我记得你追我的时候可是跟我说就爱我一个，可是他现在他出来了，他是个什么鬼啊？哎，他就是俺邻居，多年的邻居。哎呀嘞，我看他这个模样，就个老寡妇模样。就个老寡妇模样。你别听他瞎说，根本就什么事没发生，他就把我爸爸保密，俺俩全部口口在一块儿，这什么事儿？什么事也没有啊？没有，没有。白叔，白叔。别白寻呐，这就过去吧，滚哈。我的真是捡了死花丢了个什么，就一个灯泡能发出这么多的破事儿，灯泡我是不是给你有求啊？我得写本死求，
名儿记住，一个当铺发生的线，一个当铺发生的线。